太空已经相当拥挤的情况之下 ，SpaceX 它当时的计划是什么？它计划要射上去12000颗卫星，做它的星链计划。然后从12000颗，最后要拓展到42000颗，现在已经射上去大概将近7、8千颗了。所以太空不是马斯克开的，好吗？就是说，不是说你射上去了之后，太空都是你的了。如果说他那个火箭经过了你的这个星链，你还说得通，人家已经把火箭射上去，把那个卫星都已经布在这个轨道上了。那在卫星的运动过程当中，跟你就算接近一点，那又怎样呢？我说过，太空很挤啊，凭什么你这个星链就可以摆在那里，先占地为王，人家就不能经过你旁边？在中美之间的科技战，这个太空方面，难道现在也是擦枪走火了吗？这次亲自点火的人是马斯克。我们来看到的是 SpaceX 旗下他的星链工程的副总裁，在这个此刻突然间出来指控中国大陆。在12月9号这天，他说呢，大陆啊，你发射了这种民用的卫星，而且你在发射之前没有跟我们的卫星做协调，所以导致呢，你们的民用卫星极为靠近美国方面的这个星链卫星系统，最近距离他形容甚至只有200公尺，他认为这个叫做死亡距离，随时可能变成碎片的一个死亡距离。那这一次 SpaceX 特别点名到的大陆的公司，其实就是这一间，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中科宇航这间公司哦。那它是由利剑1号火箭呢，当时它一次是发射了大概有送上了9颗的卫星，其中特别关注到这1枚的卫星跟星链卫星当时是擦肩而过的，在560公里的轨道高度跟星链卫星擦肩而过。好，这是来自于美方对中国大陆的指控。当然了，大陆听到这样的指控之后，他也回呛了回去。对于美方，他说呢，你过去还不是一样，星链曾经多次的接近大陆的空间站，那么对我们的航天员的生命也构成了威胁。他还认为说，美国还是应该是你在碰瓷才对吧？针对这一起事件到底怎么回事，委员怎么看？对，很显然的，这个 SpaceX 哦，包含 Elon Musk， 他们在这件事情上是刻意的大做文章了哦。那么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太空虽然很大，但是也没大到可以摆这么多东西在里头。现在我们的太空其实已经很拥挤了哦，就大家以为现在太空最多的是卫星吗？不是，太空现在最多的是太空垃圾、太空碎片，最多哦，数量远远超过卫星。那你回过头来看，太空已经相当拥挤的情况之下 ，SpaceX 它当时的计划是什么？它计划要射上去12000颗卫星，做它的星链计划。然后从12000颗，最后要拓展到42000颗。现在已经射上去大概将近7、8千颗了。所以太空不是马斯克开的，好吗？就是说，不是说你射上去了之后，太空都是你的了哦。那么别人要射上去的时候，在这么拥挤的情况之下，当然难免会发生这种状况。就像中国大陆说的，先前他那么靠近天宫太空站的时候，中国大陆也没有跳起来这个批判他，他没有必要在这件事情上大惊小怪。更何况中科宇航后来也有发表过说明，他说他们发射的时候，他们当然有看过这个空间是不是可以顺利的把它射上去哦，就是大概他们叫做有个窗口哦，就你射上去的一个窗口，那么你才能够让你的卫星射上去。那么这个 Elon Musk 或者是 SpaceX 现在抱怨的是这个卫星已经射上去了，所以其实根本就不干中科宇航的事情。如果说那个他那个火箭经过了你的这个星链，你还说得通，人家已经把火箭射上去，把那个卫星都已经布在这个轨道上了。那在卫星的运动过程当中，跟你就算接近一点，那又怎样呢？我说过，太空很挤啊，就是说凭什么你这个星链就可以摆在那里，先占地为王，人家就不能经过你旁边？而且另外还有一点哦，就是大家知道星链的这个卫星的设计哦，其实是它有一个很奇怪的操作模式哦，因为它的这个轨道哦会逐渐的越来越接近地球，所以呢它3不5时呢它就要调整。所以呢，大家不要以为说星链的卫星射上去之后，它在那个轨道上就这样乖乖的转，不是啊，它3不5时它要动态的调整一下。所以在你动态调整的过程当中，人家的卫星怎么知道你这颗卫星要不要调整呢？所以我要讲的问题就是说，未来这种情况在太空当中一定还有很多。星链现在不过8000颗，它就已经在这边跳脚了。等你真的射上42000颗的时候，又不是只有你会射，别人也会射啊。那整个太空都是卫星、太空垃圾、太空碎片的时候，那么到底是谁的责任都很难讲了。
好，确实在这一场冲突发生、意外冲突发生的之际，我们来看到，所以中科宇航这一间企业现在也被大家拿来做讨论，特别是因为这是中国大陆政府非常重视的一间企业。它是谁呢？我们稍微关注一下，它其实成立在2018年，第二大股东就是中国大陆科学院。那它当时呢，也为中国打造了第一个商业用途的一个发射台。这一次它特别有一个厉害的技术，就是被点名的是它的利剑1号，今年完成了1箭7星的任务。导播来带我们看一下它具体有哪一些硬实力。好，画面上一点一点的，这非常多，因为比较复杂一点，我把它列出来，包括了多星堆叠适配器等等。好，重点来了，它的这个性能可以产生什么样的效果？就是来看到第一个，每公斤发射成本可以压到$10,000以下；第二个是未来单次的发射也可以超过达到了50颗的卫星。1箭7星，我们要来看它背后到底克服了哪一些的技术难关。刚刚说了嘛，未来单次发射可以高达50颗的卫星，这样可以改变整个商用市场，重新改写嘛？将军怎么看？未来当然所谓低空轨道的经济是现在各国有太空能力的人都在争取，因为在太空中的卫星它可以做很多工作，除了军事上的任务之外是在商业上面来讲，比如说气象通讯卫星或者是通讯类的，或者是网络类，甚至于科研方面有很多项。所以这是中国发射上去的卫星里面9颗里面有6颗是中国自己的卫星，另外有3颗是别的国家委托它来发射的。包括我们台湾有时候也会委托别的太空公司来帮我们发射卫星，比如说我们的福卫这个太空卫星也是委托别的国家来发射嘛所以未来太空之中卫星确实是很庞大一笔商机，但是这卫星发射成本是非常高的你如果说一支火箭来讲，一次上去只能发射1颗，那你去看以马斯克现在来讲，他已经上去了大概所谓3400颗卫星这个2025年甚至已经到13000颗那么多，那你是不是要发射13000枚火箭才可以达到这种数量？当然，如果说是一次可以上去10颗来讲的话，当然就可以发射1300次，就可以达到这个部署这么多的卫星。那中国来讲，它当然要设法降低我的成本。既然是商业的行为，我当然要考量到我的成本要多少，我当然要考量我的成本能够降低。所以这些卫星发射你知道这次是怎么回事吗？就是这个卫星发射以后，它到达低空，因为你越高，你要用的火箭的燃料会越多，所以它大概到太空以后它就这支火箭就回来了，然后里面这些卫星自己就会升到它自己所望的高度去。它用什么方式？用电的力量将它升到它所望的轨道那个位置所以这颗火箭它已经回来48小时了。那你到底说你美国的卫星在经过是谁的错？那一定是美国的错嘛，这毋庸置疑的。那为了降低成本，当然大家就各自想办法。美国的猎鹰9号，它用什么方法呢？就是回收这火箭发射上去以后，我回收回来，我下次还可以再发射再用那中国用了什么？就是这个是不是用比较大型的火箭？中国现在也在研究了，是不是可以让这个火箭可以回收，但是目前最近的一次实验好像失败了，没有成功。可是以后来讲继续努力，所以一次发射可以带越多卫星，当然我成本越低。那我想中国你要发射越多，当然你的火箭体积要更大，载重要更重。所以我们看到，包括美国马斯克的猎鹰9号，它越做越大，然后发射数量越多，而且能够降低成本。所以我认为这次这个发生这种意外，我认为责任在猎鹰公司了，因为人家已经上去48个小时，你在经过，那么多的卫星，以后怎么避免碰撞呢？地面上面避免碰撞就用红绿灯嘛，对不对？车子互相装红绿灯，那太空之中飞机互相避免碰撞，发生碰撞危机是用什么？用航管那当然以后太空之中这些卫星是不是也要有类似这种机制？我觉得必然会要做到的。各个国家在太空的卫星，你要升轨或降轨然后一定要有一个管制的措施，不然的话，万一发生碰撞，对每一个人来讲的话，如果撞到太空站，当然会对太空人造成生命的危害。那撞到卫星来讲的话，也对整个成本消耗会很大。所以是不是要研究将来有一个太空的航管的一个机制在运行？中国的太空船神舟22号呢，在短时间内被推上了这个发射塔，它是载满物资的无人驾驶然后奔赴了距离地球上空400公里的中国空间站。这不是一场例行任务不是说规划了很久，是紧急的任务，因为几乎是贴着临界点的救援行动。
3位的中国太空人在日前呢，他们原本月初计划要搭乘神舟20号返回舱要回到地球的，但是这个返回舱呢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舷窗的玻璃啊出现了裂纹。这个事情如果放在我们地球上还好，但如果在太空呢，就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大家看过这个科幻电影，一旦驾驶舱破掉，这个人都会被吸出去，会瞬间成为一个这个失重真空的一个情况，所以无法满足这个安全出行的任务。那怎么办呢？于是呢，中国政府就马上筹划了这个22号的任务，然后马上发上去，为他们补充物资啦、维修设备啦，然后克服了这个种种的困难。目前看起来任务是圆满达成，但是当中的技术细节啦、克服难点，真的太厉害了。大选委员怎么看这一次这个了不起的任务？是，这的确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任务哦。就是说，事实上原本要搭乘神舟20号的这个返回舱的这些太空人，在9天之后啊，他们就搭了神舟21号的返回舱先回来了。我为什么要讲9天之后这件事情哦？各位还记得当时 NASA 的太空人在太空中滞留了多久吗？他滞留了9个月啊！原来说9天。对啊，一个是9个月，一个是9天呐、大家看这有多大的差别？这9个月几乎把 NASA 的太空人完全折腾完了，整个身体都变形了，变成瘦成这个样子。对啊，所以基本上中国做得到9天哦。就从神舟12号他们当时发动这个载人飞船之后，他们的策略是什么？就是我发一备一。我发射一个上去，我就准备一个在这里了。所以今天就是因为他们有这样的一个策略，所以他们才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让这些太空人在9天后先搭神舟21号回来，然后接着神舟22号无人太空船送上去，再把相对的物资送上去，把维修的设备送上去。所以这可以再一次的展现一件事就好了。看看 NASA， 再看看中国的这个空间站，你就知道2个。这个国家甚至 NASA 还不是这个 NASA 自己哦 ，NASA 当时还集合了世界西方国家很多的太空的这些专家、哦，都没有办法拼得过中国。所以中国航天人3代的努力哦，在这一次的意外事件当中，再一次的得到了肯定跟证明了。好，这一次这个神舟22号呢，还有一个有趣的话题，就是它运送了很多的物资上去啊。那前段时间这些中国太空人在太空拍完的这些视频呢，回传到地球之后，大家都很惊喜啊，因为他们在太空呢用一个太空烤炉哦，烤了非常多美味的食品。我们看到有烤鸡翅、烤牛排，让大家好像隔着这个荧幕都可以感受到哇，这个香气喷喷而来。袁老师也常去中国大陆，对，孜然太好吃了，那个烧烤，对，人家喜欢那个味道啊。现在不只是科技的先进，包含饮食文化，还有这种软实力的，应该说硬科技、软实力包装。这一次的这个美食秀，让中国的航天加分了多少？我跟你讲哈，这个实在是遥遥领先的，因为大家都在跟着比较，现在没得比了。因为大家要了解一件事情啊，这个神舟22号啊，可以说是3舟一体了。我跟大家强调，因为你光是看到这个其实跟我们中秋节烤肉的价值差不多，就是感觉上都一样嘛，就是感觉上他们自己能够生活上非常好。这个其实是要长期住在太空啊，但是在高空400公里，这个技术到什么程度啊？因为大陆原来是有3种计划都变成3舟一体，因为首先的话呢，这个神舟的话呢，到神舟21号刚刚就因为神舟因为神舟20号那个窗的玻璃的话，因为碎片大，所以说就危险，所以做21号回来，到22号就要上去，这是神舟。神舟本来就是做这个事情啊，现在里面有太空人嘛，要回来。天舟是运送食品跟维修物品上去的，有天舟啊，天舟是10号啊，这个专门运送的啊，这个叫做天舟。天舟的话呢，这次送到多少？600公斤啊，送到400公里啊！你知道这个光是说句良心话，你送6公斤都不简单了。对，你不要说600公斤这个量的。另外还有一种梦舟啊，这个神舟22号梦舟是无人操作的上去的，这个梦舟1号借着这次3舟一体，就是把这3件事情啊，这个神舟22号里面带的就是天舟再加上梦舟，全部集合在一起，到了天上去以后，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来讲的话呢，他们我觉得哈，就是2035年要登月啊，然后要搞登火星啊，要搞太空站啊。说实在话，我有点兴奋啊，因为我觉得大陆搞这种太空科技，因为大家知道那个沃尔夫法案呢，原来中国大陆的天空就是那个太空站哈，我们叫空间站，是完全被淘汰的。啊，就不让中国参加，不让中国参加呢，意思也就是说，知道你迟早会很厉害，就没想到来得这么快，不想带你玩了，不想带你玩，你说不用你带我也不会带你玩的。所以说那个大陆在那个月亮挖出来的土壤以后啊，各国都给，就是不给美国，啊，对不对？那这个当然是一种动作了。
所以如果我是太空人，我一定要当中国大陆的太空人，我不要当美国。不是，我跟你讲，我刚太危险了。我刚刚那照片，我以为是鬼故事，你知道，那个女人变成鬼故事主角了。好，所以大家又讨论到回来一个问题，就是要拿对照组出来比较了。我们刚刚提到了 NASA 太空人上去简单一个任务，结果被迫滞留了9个月的时间。反观中国，这一次展现救援任务快很准的行动。所以呢，从这件太空事件的叙事来看，我们知道 NASA 已经是一个外包体制了，它结合了不管是 SpaceX 还是亚马逊老板的蓝源，还是其他的维珍，反正就集结了所有的商业来搞这件事情。那中国国家航天局他们是举国体制，由国家来主导这件事情。两个体制在这一次的事件上，我们看到的是非常不一样的一个差异。所以干哥觉得未来中美还是说中国对抗其他不同的太空体制，你觉得这件事情之后是不是出现一个此消彼长的回合？对，这不但是此消彼长，而且我可以跟各位讲，还记得2015年的电影吗？叫做《绝地救援》。大家在看那个电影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说，中国航天局决定伸出援手，去把麦特戴蒙男主角给救回来。大家都说你这小说看太多，10年前的小说家就已经告诉你，他不是随便写的，因为大导演雷利斯考特他在拍这部电影的时候。他曾经去问了很多专家，当时就讲到这一段说，万一美国太空人在去火星的途中，马斯克，你听清楚啊，你不是要登陆火星吗？一定要跟中国弄好的。其实老实讲一句，有很多观念都是从中国这边带去的。那时候他们就那个电影的桥段就是说很简单，因为要去救麦特戴蒙的那个战神4号，就发生了爆炸啊，等于没有船可以用了，所以中国航天局决定派出太阳神火箭来去帮美国，然后你知道那个时候美国不知道你有太阳神的，是中国航天局主动告诉他说，我们来帮你忙好了，我们派船来帮你。10年前的小说，你现在看到了，在神舟12号、神舟22号上面，它已经呈现了。他现在是自己去修理他的东西，刚大前有讲嘛。它是发一备一，为什么？我今天飞上去，万一出了毛病，我有备份的火箭，我有备份的长征火箭。长征火箭不是说你从仓库里面拖一架出来就可以啊，一艘太空船，一架火箭，那个是几十亿美金的东西啊，先备着。也就是说，我们都有准备，准备什么？准备万一任务出了任何差错的话，我们就有准备。这次是去为了修一片窗户。你认为说修片窗户，你知道在太空里面是零重力吗？它是完全就是等于是没有空气的状态，这一个东西要怎么修？那你就想得说，其实中国航天局的专家们他都想好了，你要带什么材料上去，你要怎么修，你要教这些太空人怎么做，怎么操作，就有点像你看电影《阿波罗13》，那个完全没有东西，你要伸出东西来把它修好。现在神舟那个20号所遇到的问题就是一样，那片窗户被什么？被太空垃圾给击中了，金属好像产生的皲裂，在这种情况之下，它有可能会扩大啊，也不一定，完全是靠天吃饭。所以这是其实你看一个小小的事情，但是是大手术，航天局它就可以派得出这些人去做。它就可以派得出这些设备去做。国际法规定是不能太空站进行攻击行动的，但是我们来看到美国这个时候却在加速的，它的是太空军事化。美国媒体自己揭露的，他说呢，美军的太空司令部即将部署2款全新的太空武器，包括了这2款叫做第一个牧场，第二个叫做远端模组终端机，目的就是要中断，然后干扰包括来自于中俄的卫星通讯，要瘫痪它的整个太空网路。连美军高层都自己承认说，确实有这件事情。那么包括了他还在说呢，指控中国自己也在演练所谓的太空空战，而美国还说，中国说的这一款太空垃圾捕捉器的民用设备，其实根本就是轨道的杀手，可以进行无声的接近，推动目标改变轨道。委员怎么看？其实现在都刚开始而已啦，哈。美国所谓部署的牧场，其实那个翻译应该翻译作草地 （Meadowlands）。它的概念是什么啦？就是我弄出一个场域，
一个等于是一种电子作战，然后可以干扰在这里面我所要干扰的卫星或者太空武器。它的所以名字叫 Meadowlands 草地应该叫做 range 啊，就翻译不一样哈。牧场应该叫 range， 在吃草地，翻草地比较正确啊。那第二个呢，它所远端控制啊，那当然我们了解到现在的不管网络啊、通信技术都进步，要从地球上去控制太空中的一个 terminal 一个任何一个仪器。那这个仪器其实说上就是一个人造卫星，这人造卫星完全贴地面上，因为有时候人造卫星打上去的话，就是控制通讯大部分都还依赖它机器自己在运作。可是要从地球上随时指挥它去攻击某一个地点变成武器化，难度还是蛮高的。那现在美国人所想的精穷是什么设计呢？就是比如俄罗斯发了一个弹道导弹的时候，只要飞出了大气层，进入太空状态的时候，然后它就可以先侦查，知道它的轨道。第二个锁定以后，就用这个所谓好听一点叫远端控制什么器，其实这是杀手卫星了。跑去怎么很快速的去撞它？是，因为太空没有空气，所以那个速度可以很快来攻击它，或者跑到那附近里面去爆炸。反正美国人这个想象很多了那这些东西有没有用？你说不能说它完全没用也不对，可是有多好用那这是一个问题。精准到什么程度？像他们军队的研究就说，我精准武器要精准到什么程度？我要投弹的时候要投几颗才会打到，对不对？我这个导弹的话要在圆周公差要几米内3米呢、5米呢，还是30公里，那就别提了所以讲的精确度现在都还不知道没有人看过，都是还在实验室阶段里面了。那对中国会很难吗？可能不是很难。现在问题来，因为中国是高超音速导弹最发达的国家这个俄罗斯有，但是还是跟中国有点距离。中国种类多嘛，速度快嘛，那这个进入这个太空的时候，那种成坡体，你要卫星拦它，那个难度会非常非常的高。是，所以我是觉得双方面的竞赛刚开始所以说捕捉太空垃圾跟这些东西不太一样。捕捉太空垃圾，当然技术档次很高，练久了以后。它就会变成攻击武器，可以回收你卫星。你少说了，根本就是要拦截对方的导弹用的。你拦截那个太空垃圾的技术发展到拦截对方的导弹，那就不太一样了对，重点其实目标大家都想要用太空的卫星去拦截对方的导弹真的是终极目标。那个高超音速导弹的速度可是比太空垃圾快很多了，快很多。不过这是目标。那这个整个中美在这方面技术竞赛刚开始而已中美的太空竞赛是胜负已定吗？现在我们来看到的是大陆现在有了天宫，还有这个 AI 悟空，还披上了这个防弹衣。中国太空人大啖牛排怎么一回事？等一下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这一场看不到烟消的战场就是太空竞赛。好，赶快来看到的是最新消息，刚完成创举的是神舟2020号，疑似呢却遭到了太空碎片的撞击，因此呢推迟返回也凸显了太空垃圾的问题，现在确实已经越来越严重了。但是呢，大陆早就已经料到这一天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在9月底的时候就把它的太空站做了一个全面的升级。怎么做呢？包括加装了这个全新的太空碎片的防护装置，堪称为天宫。披上了太空的防弹衣，并且加入了大陆自己研发的这个 AI 模型悟空，来帮助他们的太空人可以提升任务的效率跟它的安全度。那么节目一开始要请教赖老师怎么看了这个大陆的新技术，能够做到太空防御跟反制的双重能力吗？已经能够有能力来应对中美之间的太空战吗？赖老师怎么看？太空战基本上你没有办法有效的防护也就是说。即使川普所谓的这个精穷计划也只能是保护地面上的地球的这个美国的安全，但是事实上大家也都知道，它不能有效的防护，即使它建立4层的防护它基本上也是无效的因为还是可以突穿。那俄罗斯普丁现在就告诉你说，我可以用海燕，我可以用波塞冬，就是海神的这个核动力的。核导弹我可以制造海啸把你吞灭，所以你制造的
啊，那个金球是毫无用处。在太空更是没有办法，太空基本上你没办法有效的防护，所以太空战基本上就是相互摧毁对方。例如说我打你的卫星，你打我的卫星，啊，这个只能够这样做。啊，所以一般来讲，太空战绝对是攻击性的，不是防御性的。美国人跟日本说我们建立太空军主要是为了防御，那是胡说，那是欺骗，因为你没有办法保护你的卫星的安全，你只能够去摧毁对方卫星的安全的存在而已。可是按照国际太空法的规定啊，太空站你不能去攻击的。啊，目前来讲，这个太空人是地球的资产。太空人如果他从太空降落到地球的时候，在任何一个地方，所有的任何人只要发现太空人降落，都必须要去协助他们、救护他们，这是规定啊，因为它是国际资产，它不是属于个人。我想这个部分你们要先确定。所以基本上来讲，太空站是不能被攻击的。如果美国假设去攻击中国，假设是剩下唯一的人类间最后的唯一的太空站的话，美国也不可以攻击。一旦攻击的话，那一定是两国的核大战的开始。对啊，这个是很重要的。那现在的最大的一个困扰是在哪里？是太空垃圾的问题。太空垃圾过去日本曾经有想过用垃圾网来去捕捞，也就是说在卫星里面发出那个垃圾网，去把垃圾捕捞回收。然后再送回地球的时候，让它在大气层被燃烧完成这是一种方式。因为太空垃圾已经对于很多卫星构成了很多的威胁，也就是说，例如说很多卫星它的动能是靠的太阳能板，而卫星本身被这个太空垃圾炸到的话，撞击到的话，它很有可能会失能。还有很多的卫星，它会，例如说有些国家的卫星做的品质比较差，它在太空一段时间以后，它会自己解体。就制造成为太空垃圾，有的是它的动力失去了，它往下坠落的过程中，它就慢慢的就解体了所以有各种各样的太空垃圾。那现在人类间还没有办法定出一个有关于太空垃圾的管制办法跟回收办法。有的中国大陆前段时间也曾经尝试用机器手背去夹垃圾，因为也就是说在太空漂浮的垃圾中，我是不是用机器手背把你夹起来，然后把你回收送回地球，然后在大气层的过程中都把它燃烧掉。目前来看的话，这个大陆对于太空的研究跟了解确实进步的速度非常快，这也就是让美国压力很大的原因。好，太空垃圾的问题还在寻求这个解决的方案当中。我们要另外一方面持续看到这个是比较有趣的一个反差是中国的神舟21号太空人，竟然是在太空站上面还可以启用它的热风烘烤机来吃东西，吃的很丰富包括了烤鸡翅、烤牛排，还有190种的菜色。那大家就在反观说 NASA 记得吗？就是去年我们还在做报道的2名太空人搭乘波音的太空船升空，却因为这个推进系统出问题，导致2个人本来是8天的任务变成了9个月。返回地球之后，我们都画面上可以看到有照片，这太空人的身体就出现了严重的退化跟异常等等。中美太空竞赛谁会取得最终胜利？李将军怎么看？其实能够在太空站里面这个烤鸡翅、烤牛排是很高超的技术，因为我们以前看美国的太空人在太空之中。他们吃的食物叫太空包，就是一包一包拿出来以后，顶多就是微波，然后那个塑料袋撕开来以后，它几乎是用这个果冻的方式用吸的来补充营养。那没有人说是在太空站里面烤这个牛排的啦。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家里头烤牛排的话，如果你家里面通风不好的话，那个油烟味是很重的，你知道。那你在太空站里面，你不可能把窗户打开让那个油烟散出去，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说，你怎么样让这个空气之中能够过滤掉，能够保持太空站的空气清新来讲的话，这就是一个这个相当高的高科技那美国这2位太空人，什么叫鸡腿症呢？因为他们在太空之中没有运动嘛，在太空之中待了9个月，完全没有运动，那肌肉这个能量就消失掉，所以腿就变得很细，他们叫鸡腿症。那因为在太空之中没有重力所以它人体的水分会这个向上面这个不会往下肢来这个活动就往上飘来我讲的话，那水分就变少，那整个腿就变细细白白的，他们称之为这个婴儿症那
但是中国太空船上面，这个太空站上面他们有运动器材，每天要固定去那个运动器材那边做健身运动。那倒不见得是要目的不见得是要练肌肉，而是让他们能够保持正常的体能状态。那这样的话，如果返回地球之后，它经过很短的时间复健，才可以恢复在地球上面有重力状况之下正常的生活。那刚刚讲到这个太空的未来作战来讲的话，你要知道，我们战略学者有所谓的海权论，有所谓陆权论，你知道还有空权论。空权论是意大利的战略学者叫杜黑他所提的叫空权论。他认为说是未来谁能够掌握这个空中他那个时代还没有到太空，他认为谁能够掌握空中，谁就能够掌握世界的优势那现在来讲，不只是空中，甚至于发展到太空。中美两国现在目前也积极朝太空在发展。在中美的太空竞赛当中，现在呢，中国大陆的它的杀手卫星称霸太空，那么美国技术是否落后瞎了眼的金琼技术吗？等一下我们一起的来做关心。现在来关心的最新距离地面36000公里的这个高空战场，大陆方面再次的震撼全球。这一次拿出来了，包括它的实践21号跟实践25号的卫星，完成了全球史上首次地球同步轨道卫星。重点来了，是这个加油作业。简单的说，就是大陆现在不只是把他们的卫星送上去太空而已，还给卫星可以做加油维修跟调度它的战力，那么就是几乎是拥有机动作战者这个卫星舰队的意思，而且可以长期的驻守在这种高轨道，扩大它的寿命，随时的临机部署。反观美国，则是要等到明年的夏天才会预计有第一次的卫星加油测试，落后大陆现在时间大概是1年左右，这让美国的太空军司令现在非常的着急因为他们有一个计划叫做同步卫星太空状态感知计划，其实也是同样的非常需要太空加油的。那这个技术的门槛到底在哪里？为什么让美军这么的忌惮，还把它称作卫星杀手呢？华干哥怎么看？好 ，OK， 我们现在看中国杀手卫星将要称霸太空是真的吗？我告诉各位，最近中国实践21号跟实践25号在3.6万公里的高空进行了对接。你在想说，那跟太空站对接有什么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因为这2艘都是太空船，会动的。他们在这么高的高空中对接，进行了什么任务？进行了加油任务。我告诉你，这个计划美国在1年前就要做了，到现在做不成，我们现在做到了。你要知道，代表2个在动的太空体，你可以在这么高的高轨道上面3.6万公里的高空上面能够对接，能够加油，就能够补给，这样了解吗？还有，它能做什么？它能够抓。它只要伸出机械臂，它可以进行什么捕捉的工作，那就可以达到军事上的目的，叫反卫星。其实当初研究的实践21号跟实践25号，它的目的是要清理什么？要清理太空中的垃圾，对，因为垃圾实在太多了大概我们可以简单就讲一下，就是说，如果是这个1公分以上的这个垃圾的话，太空大概有10万件。1公分以下的垃圾有几百万件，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像这样子的研究是希望能够把它清干净，或者是因为我举个例子，北斗2号 G2 卫星已经退役20年了，那这次呢，实践21号他们的研究目的就希望把它推高到坟墓轨道上。什么叫坟墓轨道？也就是说，我们天空中现在至少有12000个卫星。但是它们都是近地卫星，那你一定要往上面推，因为这些卫星绝对不会通过坟墓轨道。为什么？因为轨道不一样，所以它绝对不会碰到。那你要是太低，那它一这样运行，总有一天它弹出了轨道之后，它就会碰上正在服役的轨道。有时候你台北突然这个天上就突然都黑了，为什么？因为灯都灭了，因为卫星通通都无效了，就是因为被这些太空垃圾给撞上。所以这个计划，我坦白讲一句，它具有非常大的军事用途。美国现在就是很急着跳脚，
美国太空军的司令就说：“快点，人家都已经加油都加好了，人家都已经做到这个地步，接下来是做什么？接下来就是可以当成武器级的东西来使用。那跟当年的星战计划相比，它实际的多，而且有用的多，而且中国有的是财力可以支撑像这样子的计划。马上实践25号之后，会有26号跟27号。”这个是美国太空军，所以拜托川普，你跟马斯克两个人不要再吵架了。你还叫他把飞龙太空船退役。飞龙太空船如果退役的话，我们是连船都没有得用。我觉得现在就是说，大陆现在在这方面已经让美国坐立难安了。其实接下来的发展，可能到2030年之前，如果进行了第一次中国太空人登月的话，美国真的会把脸都给吓白了。好，同样的问题，那大使又怎么看？其实我觉得未来的这个作战啊，这个决胜点是在太空。那因为太空事实上它也可以武器化，从太空打地面上也可以。那当然这是联合国这个太空和平使用公约它所禁止的。那可是美国率先在做啊，美国正式成立太空军，对，这是完全违反国际公法的。你说太空军事化，大家都不玩军事化。中国大陆现在所有的，比如说你今天是这个实践21、25、22、26、27，它是所谓民用性质的。那美国人就是说，你民用的话，军民两用，你民用有这个能力，转换成军事能力，那是就易如反掌。所以呢，事实上就是说，它都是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没有错，我今天将来可以在太空轨道清除你美国的重要的卫星，是有这个能力。可是中国大陆会不会这样做呢？这个就不得而知了。起码中国大陆有这个能力了。那所以将来这个事实上谁掌握太空，谁就掌握地球的这个地球上战争的胜负。那现在世界上在太空中拥有这个能力的就是有中国大陆跟美国。而且中国大陆，你这个计划它已经走在前面了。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如果中国大陆有一天在太空的这个军力超越美国的话，那美国就跟现在打贸易战一样，中国大陆拿着稀土要什么美国就给什么。这个是物质的力量，物理的力量就是这么强，科技的力量就是这么强。所以我觉得大家都知道。可是呢，现在能够达到这个水平的话，就是中国大陆跟美国，而且呢，以这些资金的投入、人才的培养跟政策的持续来讲的话，那美国不是中国大陆对手。我只能说是这样。美国现在说实话，一下叫民间去做，一下要 NASA 去做，NASA 光一个那个主任吵了个半天。对，美国70年代就可以上月球，可是现在他就上不去。美国的力量，说实话，有的时候科技力量它是会倒退。那中国大陆在过去几十年就不断持续的往前走。所以呢，我觉得中国大陆很清楚，要在地球上不受人欺负的话，就是在太空上有能力。好，另外一个让美国也很紧张的事情，就是因为他们现在不是在川普的打造这个金球吗？中国大陆的这项技术现在说有可能这一波操作可以直逼到金球，尤其是在它的中段地区，就是做拦截的，还有在它的探测层这边，是不是就可以打破这样子的一个探测层？那金球会不会还没有打造好就已经被中国大陆给破解？像这个又怎么看？所谓这个金球系统现在虽然有些绘声绘影的描述，可是你说究竟是来自于谁或哪一个团队的脑子，已经具体描述了所有的可能，其实没有。所以它基本上还是从过去曾经讨论过的，包括美国自己本身的所谓的这种太空防御能力的这种包括，特别是对于导弹的防御能力的部分，大家从原本好像讨论过的，而且美国国防部有兴趣在当时探索过的计划里头，在里头大家试着找出一些蛛丝马迹。所以我们首先看金球计划是这样子，我在看任何事情都先看时间跟钱啦。首先，时间是2029年开始，然后就是说做出来，目标2029年做出来，然后2035年之前能够完全就是 fully equipped， 就所谓都该装备都装备好。所以看起来它不可能是一个从零开始全新研发的系统，这是不可能的。所以它要堆叠哪些现有，特别是美国现在有很清楚的优势。我讲毫无疑问的。大家逻辑上，包括现在在讨论上，也都知道有2个。第一个当然是以色列本身的所谓铁穹系统的再扩大，
作为导弹防御的这个部分结构，因为最后你还是要防到落入到打到美国本土嘛。其次，既然是太空当中，当然其实就是马斯克的星盾跟他的低轨卫星啊。可是你说现在真的可以吗？看得出来，川普最近对于马斯克，当然大家已经翻脸了。他现在全部都在拥抱 Amazon， 因为 Amazon 那边同时人家也在做这种低轨卫星。可是要知道 ，Amazon 它所发展的低轨卫星跟马斯克不一样。马斯克是因为他用强大的这种技术力，所以他发展的并不是只是民用，它太强了，强到民用也可以，军用也可以。可是 Amazon 他们原先做的是纯民用哦，就在这里头，大家原先前投资的架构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因此，现在我们在讲这些技术力的堆叠，如同刚刚大使所提到的，好吧，你2029年真的初步做出来了，到2035年之前，以我们所了解中国大陆此刻现有的航太技术，妈呀，10年后中国大陆都不知道已经强到哪里了。可是你现在所做的是此刻2025年的需求跟规划，所以当然你会不断的修改，只是这些修改目前看起来，马斯克的星盾如果没有在这其中，你真正最厉害的东西是什么呢？中国大陆现在急杀链变成了升级为急杀网，那川普的金穹到底有没有可能成为金破网呢？今天就军事面，我们等一下会完全的来做解读。这一次的印巴的战争，其实大家印象很深刻，中国大陆靠着它的急杀链哦，是让巴基斯坦狠狠的碾压住了印度哦。那么现在中美还在研究要怎么样破解，现在中国大陆已经悄悄的进入到了下一个阶段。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商业内幕这边特别做了一个报道，说来自于美国太空军作战部长的特别警告，他说现在解放军已经使用到包括了这个56颗北斗卫星，加上470颗的勤监侦卫星，加上各式无人机，组成了一个叫太空目标定位系统。那么这个定位系统其实可以把天上、地上跟海上的数据全部整合起来，将原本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个急杀链嘛，现在变成了升级为一整个急杀网，能够实时精准锁定地面的所有武器动态，再搭配来自于大陆的飞弹，那这个威胁性就非常的强了。美国在这个时候揭露的中国急杀网到底有多大的威胁性？我们也要关心太空卫星会成为未来新的军事战场吗？解放军有没有能力超车美军的战力？厉将军怎么看？你看到这470颗勤监侦 ISR 情报监视侦察，其实情报什么叫情报？跟侦察有什么不一样？侦察是说我看到的东西叫侦察，情报是过滤过之后有用的，跟我军事有关的才叫情报。那如何将侦察到的东西传到指挥所，让它变成情报，就要靠通讯。然后通讯之后要靠指挥体系，靠指挥体系来讲的话，要靠各种管制手段。我举个例子跟各位讲，这整个急杀链是怎么回事。比如说这个思敏，你现在是这个战区司令，东部战区司令坐在这边，那我们3个有陆海空三军、太空军、火箭军都在你旁边。这时候从卫星传来一个资讯，这经过过滤之后，情报官分析以后跟你讲说，这现在来讲的话，这个嘉手纳机场有一架 F-35已经起飞了，正朝我飞来。海面上面有一艘美国伯克级军舰也已经过来了。然后这个韩国基地有一枚导弹正击向我。然后还有空中还有几架战机已经在天上了，然后地面海面有军舰，这个天上有战机有导弹正向我攻击而来，这时候你怎么办？这资讯是非常混乱的，但是这个时候就靠了这个情报跟通讯指挥，你立刻指挥，然后电脑立刻帮你做好，就是分配，对不对？比如说我负责去用这个导弹击杀系统，用发射这个这红旗19导弹。将来袭的这种导弹将它击落，然后某一个这个空军来讲的话，他去对付的是航空母舰，地对空的导弹是打什么，然后这个舰是打什么，就是每一个人分配好，同时一个命令下去，大家一个按钮一起按下去，一起发射出去，绝对不会说2个人去打同一个，也不会一个人去打2个，所以也不会有一个让你敌机的目标漏掉。这叫整个急杀链大家不但说是我的卫星侦测到的所有数据，我可以转成有用的情报，然后将而且可以监视到这些这个来袭的，不管是战机或者军舰，我可以监视到，同时我还可以立即指挥用通讯系统，用管制的手段分配好各个急杀任务，我们叫做火力分配，然后就不会说2个共同打一个。比如说是我们今天发现一架战机这个歼16也去打，歼20也去打，结果另外有一艘军舰没有人打，
不会有这种情形。这就叫做整个击杀链。那靠的不只是勤监侦哈，那北斗卫星，它在这个时候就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它在天上几乎这个包括这个空中海面，它都可以监视得到，然后也可以做好最好的防范。所以我想未来作战一定是这种方式了，绝对不可能有单打独斗，靠一个军种它是没办法作战，必须整体在一起。那怎么样能够整体在一起？当然就靠着所谓的击杀链的这种整体的系统来做这种防卫以及作战的这种效能。好，这是现代化作战的重要性。中国大陆现在就是踩这个击杀链来突围来对抗美国。那其实川普这边也当然会很紧张。现在呢，他也花了一大笔钱来做他的金穹，这个金额1750亿美元哦。那他是计划说要从空中拦截，包括来自于中国大陆、俄罗斯的洲际弹道飞弹跟极音速武器等等。但是呢，就在这个时刻，我们看到《经济学人》就很酸川普，他认为说你想太多了，根本就没有办法做到。他特别提到说，美国的缺点包括它的 GPS， 他认为说你长期都没有做太多的投资，北斗早就已经遥遥领先了，并且经济学人这边提出了具体数字，他说北斗目前有56颗卫星，美国却只有它的一半，北斗有120个地面站。但是美国的 GPS 只有11个地面站。他说呢，就算你美国现在赶快的部署数千颗的低轨卫星，都恐怕已经来不及去强化你的金穹系统了。更麻烦的是，现在中国大陆的媒体也爆料说，大陆现在又有另外一个新的黑科技，就是它研发出能够在很高很高的一个温度下面大幅降低热辐射的一个材料。也就是说，在飞弹发射的时候，它会隐形，让金穹没有办法找到，美国的卫星也看不到，也就没有办法去做攻击了。张将军，您怎么看中国大陆的这一项科技？我认为现在要去对这个弹道飞弹做掌握，一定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它有一本书叫做《高边疆》，高边疆就是太空战略高地，一定要争取太空战略高地，因为将来的时候一定要利用这个内太空，不是光只是靠空军，所以美国它有太空军了，中国大陆有天军了。你看，已经在争取高边疆。那现在，这所有的弹道飞弹都会有热。如果热的话，现在就是有2个方式。第一个就是红外线追踪系统，你还是没有办法完全，你这个喷出来这个火焰还是没有办法完全遮蔽，因为这个东西都是热追踪 ，IR 追踪系统就在这追踪，因为有热在跑。这个就是讲的红外线追踪系统。第二个，我们所讲到的。雷达追踪系统，我们那个追踪雷达锁定，因为所有的这些弹道飞弹呢，都一定会有雷达波反射。你现在有弹道飞弹是逆中弹道飞弹，没有逆中，圆形的怎么能逆中？有没有怪形怪状？用雷达追踪系统，一个红外线追踪系统去掌握这个弹道飞弹。你要做任何事情，在军事上攻击，一定要目标掌握目标，我们叫目获目标或者叫目获是这个样。然后现在来看，那现在。这个中国大陆啊，要对美国的金穹系统啊，要能够克制它，有2个。第一个是手势的这一方面，手的这一方面呢，你要屏蔽热辐射，越屏蔽热辐射，它的感应会越迟钝，因为你会屏蔽掉一些。那中国大陆现在做热屏蔽，热屏蔽的话，让你感觉到我不会那么热，不会那么热，让你发现比较晚，让你的预警比较短。你会到时候发现，但是你发现的时候已经很近了。这个就是手势，这是消极的。这是攻势呢，我们讲的摧毁美国的金穹系统怎么摧毁？金融系统会有个克星，雷射，雷射放在太空中放雷射，太空中是没有任何云的，太空中是没有空气的，是真空的，雷射最好发挥。那它当然它要穿透大气层，要天气好，雷射就可以发挥它的功能。雷射从太空中发生雷射，它能源怎么来啊？太阳能。太阳能聚焦聚能出来之后，雷射的电力就直接在太空中摧毁这些金穹系统，这是高边疆，以太空来辅助来攻击地面上的目标，那是重要、高价值、高科技、高端的这些装备，就是金穹，就一定要有高边疆，要从太空来克制，而且要用雷射来追关。至于用其他的轨道炮或弹道飞弹去对金穹，金穹有舰2、舰3跟舰6啊，再加上我们讲的萨德系统在做搭配啊，它也是非常昂贵的。但是如果是以雷射来克制它的话，那是本小效高。你要知道，那个以色列也在发展铁树系统，有铁穹，
但是它的镭射就是铁树，问题是要在良好的沙漠地带才可以使用，因为你如果在云层多的亚热带或者在雨林区，铁树系统、镭射系统的效能是非常的低，很容易受天候干扰。但是在高滨江在太空中又是另外一回事情，因为它可以掌握天气的变化，从太空中以镭射武器摧毁地面目标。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中国大陆祭出了非常多的武器哦，包括这个镭射来对付这个精穹系统之外，我们也要看到美军有了一个最新的报告实证，现在中国大陆的火箭军同样是不得了了吗？我们来看到，包括他这边有提到了一些从短程弹道飞弹到它的陆基啊、中程的弹道飞弹，甚至中长程到洲际弹道飞弹，从第一岛链开始做覆盖，到最后整个核弹头全球都可以做打击，它的数量已经达到了数百枚到上千枚之间，数量、射程、战力都不可小觑。美国真的要紧张了吗？杨老师又怎么看？美国的弹道防御系统我们从近到这个远的范围化，有爱国者3型，有萨德，有神盾系统，然后呢还有本土飞弹防御系统，但这些美国现在了解不足以应付中国大陆解放军火箭军的各式的弹道飞弹，所以呢，川普才承诺说要花1750亿美元要做这个精穹系统。那精穹系统其实就是几千颗低轨卫星，就像是个千里眼一样。然后呢，第一时间去发现到发射的这个弹道飞弹，让你就算是超高音速飞弹，让你在进入大气层之前，它就也许有机会把你拦截下来，这当然是非常难的这个就是技术了。那可是呢，它如果是全球的几千颗的这种低轨卫星都能够做得到的话，那可是经济学人自己就讲啊，等你做得到，那中国大陆解放军的火箭军又到下一个阶段了。那下一个阶段什么意思呢？就你刚刚提到的，它的飞弹可以去做这个热辐射、降低温的这些涂料，让你侦测不到。所以你就算几千颗这个卫星在空中，可是呢，你侦测不到。等它进入大气层往下来的时候，已经拦截太慢，因为下来的速度显然是更快，尤其加上超高音速的这个下降的速度。那第二个就是他们现在是想要去结合。大陆这边呢是想要去结合，就是进一步的反制整个就是卫星的侦测，那这个当然现在他们在做进一步的这个研发。美国这边还可以怎么样去做拦阻研发呢？那其实就要整个整合，我们刚刚讲的整个整合。那但是那个整合，你从爱国者3型到萨德，那你就要多方面的部署。所以这才是为什么当初南韩要部署萨德飞弹的时候，中国大陆是强力的反对。他说我只是面对北韩呢，那但是你面对北韩，你涵盖的范围是甚至在整个中北跟就是北部战区这边，所以这个就是如果它涵盖的范围更广。美国太空人的回家之路真的好难，原本说好8天的行程，现在一路拉到9个月，人还回不来，到底怎么回事？我们来看到这一回呢，他们原定是要搭乘 SpaceX 的火箭回来的，但是就在发射前45分钟，这个 SpaceX 的工程师发现，他说这个液压系统出现了问题，所以紧急取消了发射。现在说最快在美东时间的14号晚上7点03分还要再次尝试。但是您记得先前吗？曝光在这个大家镜头前的画面，就是当时呢女太空人太瘦了，她已经消瘦成皮包骨，大家很担心说他们在这个太空上的营养状况。那现在甚至他们还透露说，可能在太空的时间太久了，失重太久了，所以现在甚至连走路的感觉他们都已经忘记了。那现在大家也在关心说，这样反反复复的延误，其实影响到不止太空人的安全，你美国的专业航太度也受到质疑，所以要请宽哥来帮我们回答了。因为美国它曾经过去是全球太空领域的领头羊，是，但是如今它连要接这个自己的太空人回来都是有难度，那接下来还会成功吗？自从挑战者号在整个空中突然间爆炸完，7个太空人殉职完之后，美国的太空总署呢，他们就对于整个所谓的火箭发射做了非常大的一个转向。那做了非常大的一个转向之后呢，后来呢，曾经有几度，他们美国的整个火箭呢，拜托俄罗斯来发射，拜托整个欧洲来发射。那后来
各位都晓得 SpaceX 就出现了嘛。SpaceX 出现的时候呢，他们陆陆续续包括了自己的卫星，包括了很多的整个太空的一个计划，他们就开始做。所以现在呢，基本上帮美国太空总署去执行所谓的太空任务的叫 SpaceX。那现在呢，无独有偶的，刚好这一波太空人，第一个太空人本来上去只要停留几天，结果现在呢出了问题。搞了那么久，停留在整个太空当中，可不可以解决？各位，这件问题其实早就可以解决，但重点是美国这个脸拉不拉得下来？全世界现在谁能够上太空？美国可以上太空，中国可以上太空，欧洲可以上太空，俄罗斯可以上太空。可是各位，你去想想，如果今天美国政府让整个外国的太空团队去把美国受难的科学家给带下来，你单单想到这则新闻，对美国的太空总署会不会是一个公关上的一个灾难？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公关上的一个灾难嘛。所以呢，现在呢 ，SpaceX 已经说了哈，他们会在3月14号再试一次，他们希望能够把面子、能够把体面尽量的留在美国。但现在我再跟各位谈一件事情，这个很麻烦，为什么呢？第一个，美国效率部这个问题，现在美国效率部呢，他们就说了，美国冗员太多啦。所以呢，陆陆续续呢，很多人都陆陆续续的一直砍，很多人可以砍。我再跟各位说哈，那个所谓的国之基础，包括了科学，包括了教育，包括了法治，包括了学校，很多事情，我讲一个事。人家说是10年树木，那100年才有树人。很多事情是要从基础去扎起的。那现在呢，咚连续一直砍下去，这些太空总署这些非常重要的，不管是种子的太空球，种子的太空人，或者是这些研发的这些所谓的科学家，他们会不会去受到影响？所以就现在来说的话呢，我个人对于美国未来的太空计划，我个人是比较悲观的。那为什么对于整个美国是比较悲观？因为很简单，因为现在川普他权力的方向只有一个。78岁的老人家很固执，他现在就是说，美国负太多公债了，我们要赶快，大家都要开源，大家都要节流，大家都要想办法把外国人来整个国内来做投资，所以现在就东弄西弄，东砍西砍，什么关税总局啦也在砍啦，包括了很多地方，所以呢，川普居然想把教育部给关掉，各位你都知道这件事情知识体大哈，所以就现在来说的话，可不可以把太空人救下来？可以的，只要拜托美国只要愿意开口跟欧洲、跟中国、跟俄罗斯讲，其实基于人道，而且这么大的戏为什么不做？但现在美国碍于情面，他没有办法，现在就看星链能不能够把整个科学家带下来。但就未来来说，我对于美国的国家预算，我个人是呈现未来的3年的过程当中是比较担心的。那为什么呢？因为川普他很小气，川普他现在就是一直在拧毛巾，一直在拧毛巾，所以对各个公务人员对各家的公务人员来说，压力非常非常的大。好，不过说回来，这一回发射之前才说这个液压系统有问题，实在有点离谱。但是出包也不是第一次了，因为还记得当时呢，去年 NASA 就是原本计划要用波音的星际客机把太空人载回来，结果发现说这个飞船呢氦气泄漏，推进器又故障，不敢载人回来，只好改搭 SpaceX 龙飞船，结果现在 SpaceX 也出状况了，所以美国航太界大家在说，是不是技术上到底有什么样的问题？是因为不断的缩减成本导致的吗？刚刚宽哥也提到了，川普的裁员大刀现在就砍向了 NASA。关闭了一个研究太空和技术政策事务的办公室，那这里头有23名的科学家，他们遭到了解雇，而且说这只是开始。好，孝瑋跟您来看，是否代表说现在美国政府它对于 NASA 的支持度就在减弱？而且刚刚讲到砍这个科学家，但是你过去可以当领头羊，就是因为这些人他不断的在付出嘛，所以你怎么看说接下来美国太空计划还可以走下去吗？其实未来美国太空计划的确让人乐观不起来啊，因为你像这个 NASA 来说，美国航空太空总署它现在大概有18000名的雇员，但现在这个政府效率部开始发挥这个那个功能，然后开始这个要对这个 NASA 都要开始放大招了，而且他对 NASA 一开始就说我可能要砍掉你们1000个人，至少砍掉1000个人，那代表就是说今天18000个人里面每18个人就有1个人要被砍，对不对？那这样的话是不是今天其实在整个组织工作里面，每个人就人心惶惶在想说我会不会被砍？因为其实像这些科学家，像这个外电特别讲的这种 rocket science 其实在英语里面就代表这些人其实是这个最强的这种大脑，然后在这个科学领域里面是最聪明的这些人才能够去当这个 rocket scientist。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川普他为了这个政府效率而开始毛起来猛砍这些可能算是美国智慧或者说是这些科技或者说知识领域最先进的这些人，因为其实 NASA 它不仅仅是只有火箭科学家而已，它有包含对太空研究或对星际研究的这些，然后那甚
甚至于就是他还要负责对这个太空负责监看啊，是不是有什么小行星啊，可能在几年后会撞向地球等等，这些都是属于 NASA 这个项目之一。所以今天他现在一口气要决定要砍掉这个1/8的这个人啊，不仅造成这个人人自危之外啊，其实也有可能会造成很多现在还在进行的这些计划多多少少会受到一些影响。不可否认 ，NASA 在美国的这个那个的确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存在。那等于说这个单位它在美国的政府里面，它的确不是一个生产事业单位。那它所做的东西100%都是在消耗预算，但是它今天所消耗预算却带给美国本身国家威望的成长，以及美国在世界科技这个领导的这样一个地位。但是现在因为这个美国政府这个收入实在是就是这几年来这个财政状况非常不佳，而把这个砍预算跟砍人的这个大刀挥向了这个 NASA。那其实像我们看到 NASA， 它今天它其实当然在这个整个载人火箭上，现在在这个科技领域的这个先进度上来说，的确也已经这个不复往日般的这样一个荣景。譬如说，你看这个太空人在太空中回不回来，他一开始他是希望能够透过波音的这个太空那个太空星的这个太空数据，然后再来不行的话，也希望能够靠 SpaceX。但是你看 SpaceX， 它基本上不是美国政府的这个 property， 它不是美国政府的财产，它跟过去的 NASA 不一样。NASA 以前不管发射太空梭、发射这个探测月球的这个登月火箭等等，这一切都是政府的这个财产。那政府的这个财产，然后政府来运用。但是现在你看，像比如说 SpaceX， 你今天你用一次，你就要付马斯克多少这种钱，这是要一趟单趟来算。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美国其实不管是在火箭科技等等，好像感觉都不复以往能够在世界居于一个领导地位。这个的确其实是美国来说我觉得是在它未来这个科技术的成长以及是否能够维持科技在全球领域的这样一个领先，会是一个很大的这样一个变数。好，确实眼前的状况，美国现在在削减预算，裁掉了科学家，然后太空人回不了家。那大家关心说，另外一个霸主中国这边呢？现在中国不但在发展自己的太空科技，而且它影响力扩及到全球。我们来看到中国明年准备要发射嫦娥7号，它就是要搭载 AI 智能机械人，目的说是要探寻月球南极的冰水资源。而且别忘了，去年呢，嫦娥6号当时候的创举呢，当时它成功的在这个月球的背部采集到岩石和土壤的样本，带回到地球来。那现在对外的部分，现在中国很积极在非洲打造太空联盟，要提供卫星、太空监测望远镜，还有地面站的设备。同时，他们也跟巴基斯坦在签这个合作协议，说未来会替外国来选拔跟训练太空人。好，简单说一句，就是现在呢，中国在打造一个联合国版的太空计划。那眼前看起来，美国这一口航太停滞，那中国呢持续的扩张，而且甚至还有余力可以帮助其他国家。张教授，您怎么看？说现在中美两国他们的太空角力？我认为太空的这一方面的这种竞赛由以往的美国的一枝独秀，走向中国大陆跟美国的分庭抗礼阶段。因为太空的发展，美国没有掌握它的持续性。有2个，第一个在雷根总统当总统的时候有星战计划，星战计划后来这个胎死腹中，并没有推动。如果那时候推动的话，有持续性就不一样。第二个，太空梭，现在美国没有太空梭了，美国经过挑战者号失事，还有哥伦比亚号失事，太空梭停摆，换叫这个对它的太空发展是一个重大的打击。那这样的话，中国大陆已经慢慢崛起了，在太空科技上面，美国有 GPS， 中国大陆有北斗；美国有星链，中国大陆有千帆计划，都已经起来了。所以中国大陆在这个论文的这个发表上面，论文的发表跟引用数都超过美国。那你看看这个就是科技潜力啊！而且有3个关键，第一个我们知道现在都是3D 列印，那的太空发展以后到太空去3D 列印就可以了。第二个合成。